去把你抽一顿，然后脸上打的都是血，在想为什么没有妈妈。我从来感觉我没有过童年，没有饭吃。2008年的冬天，打着赤脚上学，没有鞋子穿，班上哪个大款子送车送房这种情况，没有办法，被逼的。我没有人陪在我身边了，我又回到了我一个人的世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依尔。李依尔，湖南女孩，她7岁时父母离婚，她和弟弟成了没人要的孩子。最难时，她连吃饭都成问题。她做过销售，摆过地摊，一个人撑起了一个家。目前她坐拥百万粉丝，同时她是一家豪车俱乐部和高尔夫球场的老板。她的社群在长沙做到了 top 级别，年交易额达到了5000多万。平凡的女孩又有怎样不平凡的故事呢？今天我们就来一探究竟。我们第一个环节呢叫送命题。网友说你1.5米的腿拉成了1.8米，这事儿你怎么看？会拉腿呀，经常会跟他们说，对，我的腿是拉的。还有更夸张的呢，还有人说我1.4米呢。网友说你的身材是个谜，一会儿胖一会儿瘦，你怎么看？经常会有人说我肚子很肉，甚至有人说生过几个了，但是我觉得不在乎，我又不是靠这个吃饭的。你单身吗？单身。单身，你找男朋友的标准是什么样的？我觉得必须得互补吧，在事业上面我们也能够相辅相成，懂得对方的。兄弟们，依尔呢现在是单身，如果你对依尔有想法的话，可以这个来我们的节目报名啊，我们可以帮你链接一下。这怎么上综艺平台了？对，有句话叫气壮山河多澎湃，谁才是李依尔的那盘菜？我今天上相亲节目来了。对，不要紧。那我们再问第三个问题啊，这个问题呢多少有点刻薄，一定要接住了啊，不能生气啊。嗯。你脸上有科技和口红吗？你看着呢。很多人评论总会这么说，对吧？我其实是弄的鼻子。其他的地方呢？瘦脸针，然后打了点玻尿酸下巴这样子。嗯，那你这个不算，你其实保留了原来的样子，但是呢做了微调，还原度应该还是在80%左右。其实没弄的时候更好看一些。你的黑粉是怎么评价你的？嗯，腰粗啊，肚子大啊，哎呀这个女的不简单啊，花瓶啊。嗯，你内心是怎么想的呢？这些事情我不会觉得有什么，我就从来不看评论呗。不认识我的情况下觉得我这个女的可能是个花瓶，可能班上哪个大款吧，对吧？要给她送车，可能又送房的这种情况。对，当走近的每一个朋友认识我以后，就会觉得这个女孩怎么这么轴呢？我的眼睛里边除了那个事情，我再也看不到其他的事情了，就会陷入到那个事情里面去，然后让自己无法自拔。对，就是在我过去创业，我就是这样的。其实，在我跟你接触下来啊，就是我见你第一面的时候，我真心会觉得你，我不怕你生气啊，就我真心会觉得你像一个花瓶。但是通过简短的这个浅谈也好，沟通也好，我觉得你跟你的外表和你的性格完全的不一样，真的是完全的不一样。你这样的性格是源于你的家庭，还是源于什么样的一个原因呢？我很多朋友认识我很多年，从来没有见我生气的样子，也从来没有见我甚至难过的样子。我有一个朋友打圈说，你就不是一个正常人，你都没有情绪的，就连你谈了6年的感情，对吧？你失恋了，你都没有情绪的那种。其实并不是，我觉得我在我的人格里面，我是属于一个非常非常感性的人格。之所以很多人是看不到我的这一面，是因为我小时候的经历。你刚刚问到我家庭怎么样吗？我小的时候就真的是别人老说低保，我家真的是有低保的那一户人家，就是家境最差的那一户，就十里八乡都知道那一家人。屋顶上面都是破烂的，床上都放着好几个盆接水的，家里面特别破。为什么能那么差呢？这个生活环境，别人都说我们90年的人怎么可能经历过这种没有饭吃的生活呢？我家是真的没有米，没有饭吃，饭都吃不上。我种了一个南瓜藤，它长了好多的南瓜，那个电饭煲，然后我就把南瓜整个的切了，就丢在里边煮一锅，我跟弟弟就这样吃着。我父亲呢，就是因为母亲的离开，他就非常的受打击，他也不怎么管我俩，就每天出去玩啊，打牌呀、我从来感觉我没有过童年。我现在看到那些小风车啊，公园里的那些物件，我就觉得
我觉得哇，这些东西，我看到那小孩被爸爸妈妈呵护的样子，我这一生我从来都没有感受过这种感受。从六七岁，我就会承担起家里面所有的家务，包括种田、种地，包括种菜这一块，全部都我自己来，所以我到现在都是手上的茧儿都是比较厚的嘛。我就跟我弟弟这样度过了7年的时间，我在想为什么没有妈妈，为什么也没有爸爸来关心我们，就是你感冒生病了，你一食物中毒一直在呕吐，没有人管你的。当时那个状态你都不敢想象吗？我连读书都读不起啊，那样子，知道那时候读书几百块钱的事儿，读不起。到了什么程度呢？2008年的冬天，然后呢，我就打着赤脚上学，因为我没有鞋子穿。为什么不给你买鞋呢？没有人给我买，买不起，家里穷。我俩都没有衣服，每年都没有买过新衣服，也没有鞋子穿。然后我经常穿鞋子，别人叫我的鞋子叫什么？叫鲨鱼，就是前面就是完全就是裂开了，张开的，像个小鲨鱼嘴，就这样。然后到了2008年下雪的那天，我的鞋子底脱了，我就要上学，我就赤脚把裤脚卷起来，就开始去上学。所以我的同学啊，村里面弟弟他们就笑我。小时候我的梦想是，期待我满了15岁、16岁就开始上班，哪怕一个月工资1000、2000，可以呀、啊，那我就不会让我的弟弟没有鞋子、没有饭吃了也。刚才你有说你经历了6年的这个感情，这个是怎么回事呢？他跟我的出生是一样的，一个人也是改变了自己整个家族，给了父母亲最好的生活，非常的努力。我为什么每天熬夜到这么晚，每天熬夜到凌晨4点？他还说他影响了。从认识他以后，我就吸附了他的工作能力了，就是他身上那股劲儿，我没有办法用词汇去形容他。真的是工作起来不要睡觉的那种人。你这么认可他的情况下，为什么当时没有再选择争取一下呢？当时有想过，后来他马上就有了新对象嘛，然后呢，我就觉得那是因为我可能还不够强大，于是我就拼命的工作，最多的时候我直播18个小时一天。这么拼，那你是真拼。就是，我们已经分手了，但是我好像一直保留着那样的习惯。我遇到一个事情，我还是给他打电话，但是那个时候他声音已经变了，就是他开始变对我特别冷漠，他不管我了。从这一瞬间，你知道吗？才给了我后面坚持创业和做事的动力。我这一瞬间，他是我生命里面用心爱过和一起成长的人。我这一瞬间，我告诉我自己，我跟我自己对话，我没有人陪在我身边了，我又回到了我一个人的世界。以后我要更坚强，我不想休息，我一休息下来我就想他，我就想到我们过去的种种。于是我就拼命工作，我太感性了，你发现没有？就是这种性格，啪，怎么这个爹德行呢？没有，我觉得你很真实。后来为什么没上大学呢？我一上学就成绩很好，一定是前3名，第3名还要被我爸爸在考试的时候他就回来，他拿着这么长的藤条，真的这么长，然后你考第3名就必须把你抽一顿，然后脸上打的都是血。第3名把你打成这个样子，爸就觉得你好不容易读上学，你就应该考一个好的名次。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？就身上都是那种，凑着红色跟紫色的那种印记，身上背上更多。他也不比较注意，有的时候我就挡嘛，挡一转过来就打到了脸，可能脸上就这么一条。对，现在还有一点痕迹，不化妆的时候一点点，还好。但是呢，我觉得我能理解他，因为他真的是望子成龙，他觉得一定要读书，你以后才能够养活自己，才有出息。如果没有他小时候对我那么严格，我就不会想着在每一堂课上课的时候，我去拼命的去学习，而积极的去表现自己。你选择不上学那一刹那，是自己给自己的一个选择。
家里面没有这个条件嘛，就父亲也不工作，母亲一个女人在外面，对吧，打工也赚不了多少钱，所以没有办法供两个孩子上学。带我弟弟上学我就辍学了，是自己也是家里面没有办法，被逼的。我觉得我看着你这个眼里面转泪花，我真的问，不想再问了，真的没事。你今天哭得太多了，我感觉有点对不住你了。那爸爸在你心目当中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我爸爸是一个特别傻的人，他永远不会随便在任何人家里去蹭一顿饭，哪怕真的没有吃的。嗯，所以说你爸是属于一个就是人穷但是志不短。真的就是他把这几个字体现得淋漓尽致。那你父母就是不是已经分开了吗？后来怎么又在一起了呀？他们是离婚很多年了。后来是因为我的母亲就身患重病，然后呢我把我的母亲接回来，然后也给他在治疗，基本上也现在好了，对，快好了啊。家里面终于可以看到有父母亲都在了，就很开心。其实别人老说我是一个福地狂魔，其实我不是，我就是因为从小没有一个家。但是我觉得我们来这一招，那些跟我们流着相同血脉的人不就这么几个吗？